须菩提，汝为如来作是念，我当有所说法。莫作是念，再断第18种疑，无身何以说法疑？上面说不可以身相见如来，有人怀疑，如来既然没有身体形象，为什么如来还在现身说法？既然如来现身说法，你怎么能说他没有身体形象？上面是破身相，现在是破说法。你既然知道如来的身相不可得，你何必还要再问如来为什么现身说法？如来的身体摆在眼前，他都不可得，何况如来说法又怎么可得呢？因此说，如来的身相是你的妄想，如来的说法同样是你的妄想。你不但妄想如来有一个身相，而且还要妄想如来现身说法。而且又要妄想如来还有一个真实的境界，这不都是你的妄想吗？所以不管如来的身相还是如来的说法，这些一概都是妄想。佛告须菩提，你不要以为啊如来有所说法，也不要以为如来自认为我在说法。须菩提，不要这么想。何以故？为什么不要这么想啊？若人言如来有所说法，即为谤佛解释。《法华经》说，诸佛世尊唯以一大士因缘出现于世。这件大士因缘啊，就是破迷开悟、破邪显正、开示众生入佛之见。这件大事是这个大事，佛出世没有别的目的，不是与人为善的教你，啊，教也是顺带教一点，主要呢还是破迷开悟、破邪显正啊，开示众生入佛之见，这是佛法出世主要的任务，啊，不是让你说好话、存好心、做好人去了，那是干什么呢？那用得着佛来教你吗？那么，既然是入佛之见，什么才是佛的之见啊？佛的之见多了，你看佛经上哪个不是佛的之见？楞严经佛的之见是什么？就是如来藏嘛，常住人心嘛，性净明体嘛。其他的佛的之见是什么？都是真如佛性啊，真如随缘啊，这个那个的。但是不管佛的之见有多少啊，你说来说去，首先就是无生法忍，这是第一条。尽管佛的知见无量无边，不可思议啊，就算凡夫思议不到吧，但是它最根本的就在于无生啊，只有无生才是佛法的根本，其他的都是枝末，这个你得搞清楚。你有了根本，才谈得上枝末，你没有根本，也就说不上枝末。你有了无生这个见地，其他的一切都是方便。你没有无生啊，你其他你说的再多，你通通都是邪见，你不是断见就是常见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无生，你没有无生这种见解。因为无生是实智，其他的都是全智。无生啊，是照见诸法实相的智慧，这叫实智，这是根本智啊。其他的都是全智，佛说个真如，说个佛性啊，这都属于全智啊。无生这是根本智，其他的都是后得智，只有根本正确，其他才会正确。因此，如来所有的说法，无一不是为了让人悟入佛之知见。领悟无生法忍，同入自性大海，终归一无所得呀。这期间，他纵然有无量的法门、百千的方便，但是归根结底，也不过是为了说明这个道理，他不可能还有其他的意思。因为其他的道理都是违背无生啊。您的真如佛性啊，常住真心呀、啊，妙明真性，包括如来藏性，你是不是违背无生？无生就是没有一法可得，你呢就是死活都要执着那个本来就有的佛性，你是不是违背无生？而且你那套理论呀，它是浑身漏洞啊，
破绽百出，问题在这里呀、啊！你能自圆其说也可以。你说的牛唇不对马嘴的，你怎么能相信那些道理呢？不是说一定要破谁，你的道理并不究竟，浑身破绽。尽管你说的是玄妙至极、不可思议，你说凡夫思议不到，但是其实却是不堪一击啊，被我们凡夫一句话就问住了。您那叫不可思议啊！这倒不是说佛的境界不可思议，你真的不可思议，我们根本破不了你呀。为什么被我们一句话就破掉了？我们破的是什么呀？不都是佛说的东西吗？不都是那些不可思议的东西吗？别老是迷信佛法了。所以不管是佛是法，这些都是方便。哪怕你说个非佛非法，那也不可能是究竟。就算你再怎么不可思议吧，你那套理论，那也只能是画饼充饥，哄你们这些小孩子。任何的佛法其实都是在给你画大饼啊，这不要当真，当真你可就上当了啊。那倒不是说如来骗你，是你不知道佛意。如来虽然处处都在说法，但是如来啊，说来说去，无非还是为了说明。根本就是无人、无我、无佛、无法，毕竟没有一法可得。只有这么领悟，然后你才谈得上佛法。如果你一定要说佛法就是绝对真理，如来他就是不可思议，你凡夫怎么能思议圣人的境界呢？无论如何也不能没有这个千真万确、真实不虚、万古不易的佛法。什么是万古不易的佛法？就像诸行无常啊，诸法无我，涅槃寂静，还有苦集灭道，还有你的因果报应，还有你的缘起性空啊，无生法忍啊，还有你的妙明真心，常住佛性，啊，自性心性，佛性觉性，如来藏性，这些都是如来金口所说，言无虚妄啊，佛无二言嘛，言必可信嘛，你是这么理解的。乃至你见到《坛经》，就说六祖说了一个"何其自性本自清净，何其自性能生万法"，你就把这禅宗啊解释成如来藏了。你见到《楞严经》呢，就说如来说了个常住人心，你就抓住不放了。你见到《法华经》呢，就说只有一个唯一佛乘，你把这个当成究竟了。见到《涅槃经》，你就会说人人都有佛性。你见到般若经就说啊，一切皆空，无以可得，那你着魔了你。你见到唯识呢，就说唯识无尽啊，执着缘成实去了。讲个经也是障碍重重啊，那佛法不受待见，你看讲个经都是偷偷摸摸的，跟做贼一样，真是不知道什么世道，这都，哎，认命吧。做了和尚就认命啊！说不要轻易出家，你出了家都是管制的对象啊！你都是，你以为什么好事啊？你在家什么人都不会管你呀、啊，你怎么弄都不会有人管你干涉你。你出家试试，不要把出家想得那么美。你出了家身份不一样了，处处都是限制，处处都是障碍啊！要修还是在家修吧，我看。你见到维摩呢，就说一个不二法门；见到禅宗呢，就说可以明心见性了；你见到净土呢，你就说你能够念佛往生去了；见到天堂呢，你就说有一个迷一心三观妙不可言呀；见到华严，你就说事事无碍，法法圆融。这就是若为如来有所说法，你就认为啊，如来说了一个道理，说了一个佛法。具体来说，就是刚才我们讲的。天台华严唯识三论禅宗净土，还有心性佛性觉性啊，如来藏性，这些都是若为如来有所说法。若为就是你执着的意思，你当真的意思，你以为如来真的说了这么一套东西，而且说的还是真实不虚呢，千古不易呢，还是极为谤佛。
尽管佛经啊都是如来金口所说，而且是言无虚妄，但是啊，不管如来说了什么道理，也不管他发了什么誓愿，他讲了什么经典，也不管如来那个东西他讲的多么究竟圆满，而且是妙不可言，但是所有的这些啊，在金刚般若来看，也只不过是一种善巧方面啊。他没有一样真实可言，只不过是在你那里，你以为这佛经多么究竟圆满妙不可言，可是，在般若这里来看，根本就不值一提，也就是不堪一击啊。因为你所理解的那些佛法，浑身都是破绽，而且如来所说的佛法，处处都是机关呀。你翻开佛经看一看，到处都是坑堑。你一不留神就会丧身失命，万劫不复啊！楞严经打开，处处都是坑啊，常住人心一个坑，不生不灭的见性一个坑，啊，性净明体一个坑，还有如来藏性也是一个坑吧？处处都是坑啊，步步都是井啊！一不留神就会丧身失命，万劫不复。你如果落在那些常见上，你这辈子学了常见，你学了一辈子，下辈子你照样学这些常见，因为你种了这个因了，你将来还得顺着你的习气去学，你怎么可能解脱呢？所以你不能说如来说了什么就有什么，如来说了什么就是什么。如果你一定执着如来说了什么就是什么，如来说的就是千真万确、真实不虚，而且是不容置疑。为什么他一定要这么执着呢？就是没有被三论破斥过，就没有挨过揍、挨过打。这必须得打你、揍你一顿，你才能明白，你才不会执着这个佛法。这三论就是上来就打你、骂你、揍你的，就是破你的，就是你不这样的话，你能离开那些执着吗？如果你一定执着如来说了什么就是什么，如来说的就是千真万确，就是不容置疑，乃至如来说了这个真理或者那个佛法，你并且还要引经据典，你还振振有词呢，这是如来亲口所说的，那你这样就会落入佛教的方便，你就会着了文字的机关，这里面都有机关消遣啊。你就会受了别人的欺骗，别人其实也不是有心骗你，他也是被人骗了，所以说他不是骗你，他是要教你的，而且你养成了一身的邪见啊，你一开口就是断肠而间，像这种人早就违背了佛的本怀，错解了佛的本意，你破坏了佛的正法，如果你再不知道悔改，你将来必然会堕落成那些谤佛谤法的罪过众生，所以说不能解我所说呀，你根本不了解佛所说的用意，佛所说的破绽，你根本不了解这些，你怎么理解佛所说的道理呢？你要想明白佛法很好办，你首先要发现它其中的破绽，然后再谈佛法。这一层你发现不了，你就不要再谈佛法了。你再谈的就不是佛法。换句话说，你学什么经典，学什么理论，你就要把你的这套理论背后的破绽找出来，那才算你学佛学到家了。你才不会落在那个方便上。你不要死死的执着，你死死的执着就证明啊，你根本没有发现这个破绽。为什么说他不能解我所说呢？因为这种人啊，连根本的我执、法执他都没有去掉啊，他连起码的缘起性空他都搞不明白，他连个诸法无生这个道理他都弄不清楚，何况还要解佛所说、会佛本怀呢？你执着如来，这是你的我执，如来就是圣人呀，你执着如来就是我执，不是我执也是我相吧？你说如来所说的佛法，说了这个佛法那个佛法，这是你的法执。你主张自性、心性、佛性、觉性，这是你的常见。你认为人空、法空、无我、无人，这是你的断见。你说佛性本有，法身常住，这就是常。
你说诸行生灭，念念无常，这就是断。你说我这个心性佛性本来就有，这是你的无因论，你搞清楚了。你说如来藏能生万法，这是你的本体论呀。你说佛法是不可思议的，凡夫思议不到，这是愚痴论。你都被人培养成白痴了，你还不知道啊？你被人卖了，还在数钱呢，还替别人。你说道不可说，这是二贱人呀。你说不二法门，闭口无言，大道不可言说，你就是个二贱人。你可以说你起心动念，非有即无，非断即长，这哪里是如来所说法？这明明就是外道所说法嘛。像你这种见解，跟世间的学说、跟外道的议论又有什么区别？你说有什么区别？你说你跟道家的道，跟那个明初世信，跟那个凡有什么区别？包括你跟那个上帝有什么区别？这些人呢，职权为实，认假作真呀，把大好的佛法说成是外道的见解，你这不是谤佛，你是干什么？难道你是赞佛来了？佛法本来是究竟圆满、了生脱死的出世大法，是超越三界内外的不共法门啊，但是在你们这些人眼里，却把佛法领会成了世间的学说、外道的见解。而且还要把这些无因论、本体论、断肠邪见当成是真正的佛法，你以假乱真，坏灭正法，这难道不是谤佛？那又有人说了，佛法呢都是劝人为善的，三教呢也本来没有什么不同，三教所说的都是一个道理嘛。只不过名字不一样嘛，道家叫道，佛教叫什么？佛教叫空啊，还是叫佛啊，还是叫真如啊？都一样吗？不都是？大乘呢，它不是佛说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南传最为亲切，南传那个内观呀、四念修起来很受用，很真实。你大乘空来空去有什么用呢？学那些东西有什么用？又说了，佛法不会违背世法。你佛法不违世法，你出家干什么？你不是开玩笑吗？佛法违背的就是世法。你不违背世法，你干什么？你是修行干什么？你吃喝玩乐不就行了吗？而且又说做人呀，就是做佛。我只要把人做好了，就做佛。那不是扯淡吗？世间的善人多了，哪个是佛？哪个觉悟了？又说了，佛教不是迷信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佛教最符合科学，这更是开玩笑了。科学都是我执法执，佛教怎么可能符合科学呢？你认不认识佛教啊？这都胡说八道。科学的本质就是我执法执，佛教怎么会符合科学呢？像这些论调，在世人看来也不过如此，你佛法也不过就是这个德行嘛。更何况你还要再去互相传授啊，把这些邪知邪见去自误误人，这岂不是认贼作父，自毁家珍？你自己家里本来就有无量的珍宝，你却弃之不顾，你瞧不上你爹妈，却反而到别人家门口啊捡了一片石头瓦块当成真金白银。就是大乘佛教这里有无量的珍宝啊。不要说别的，光这个无声就够你一辈子受用了，你却弃之不顾，到人家小乘那里、泰国那里捡了个砖头瓦块。什么是砖头瓦块？就是那个三法印、四圣地，你当成真金白银了。像这些所作所为，只能让魔王欢喜，萨埵悲泣呀、啊！你的罪过哪里会有限量？魔王看到佛的弟子竟然跟自己一样。啊，执着离言真实最高真理，他怎么能不欢喜赞叹呢？你学的都跟个魔王外道一样了，他能不欢喜吗？不赞叹吗？只有那些外道才执着那个离言真实啊，最高真理。什么离言真实啊？就是大道不可言说，说出来的都不是大道。我们现在的佛法不都学成这样的吗？那么菩萨见到学佛的人都去执着佛法，不学般若，天天执着那个真如啊、佛性啊、常住啊、真心啊，你不去学习般若，
眼看佛教一天天的衰败没落，禅宗的人嘛也不学般若了，都去参华头了。这禅宗也是一天天的衰败没落呀！你参华头可是出不了什么大祖师的，你没有个见解，你能当祖师吗？你说，他岂不是要伤心落泪？六祖都得伤心落泪，不要说菩萨了，你这不是谤佛又是干什么？所以说，若言如来有所说法，即为谤佛。你就是你执着佛法了，你就是谤佛。因为你一执着佛法，这个佛法就会被你理解成断肠邪见，就会变成外道法。你再把你这邪见当成真正的佛法，这就成了谤佛了，就。须菩提，说法者无法可说，是名说法。上面说，若为如来有所说法，即为谤佛。那可是如来为什么天天都在说法呢？这也是个问题啊。现在解释，所谓说法者无法可说，是名说法。你也不要认为如来有什么说法。所谓说法者，世人都认为啊，如来有所说法。因为世尊成道之后，说法49年啊，谈经300余会，几乎天天都在说法教化，无法可说。如来呢，虽然天天都在说法，可是人家从来也没有说过一个字，同样也没有说过一句法。因为如来说法，这是因缘所生的说法。那么因缘所生的说法，它就是不生不灭的说法，就是无我无人的说法，就是跟任何人的见解都没有关系的说法。为什么说如来说法是因缘所生的说法呢？如来说法是谁说法？首先是如来吧，如来是怎么来的？如来也是因缘生的嘛，这就是因缘说法。这里面不管如来众生，大家都是因缘所生，空无自性，都是非有非无，不生不灭。所以说，在因缘法当中啊，根本没有说法的人，同样没有听经的人，更加没有一字可说。因为不管是说法的人，还是听经的人，还是所说的法，这些都是缘生无性，毕竟皆空啊。所以说根本没有一字可说，更加没有一法可得。那么因缘说法虽然清清楚楚就在眼前，佛就在你眼前说法，但是呢，却是毕竟清净无一可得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明明在你这里说法，为什么又毕竟清净无一可得呢？这就是你离开了一切妄想执着了。他不是说不让世尊说法。他说他的嘛，你修你的嘛。他说法的时候，正好你观空显相，无我无人，这不就可以了吗？所以世尊49年未曾言说一字，如来终日说法也没有一字可说。凡是见到了如来，乃至见到了如来说法，或者你俗谛上见到了如来说法，真谛上你没有见到如来说法，或者中谛上你见到了如来又是真又是俗，说而无说。这些呢，只是见到了妄想，并没有见到真相。你更不是见到了如来。这是从因缘这方面来说，没有人可以说法，因为因缘生的都是毕竟空嘛。你说又有什么可说？其次呢，如果就如来本身来说，如来已经离开了一切执着，他已经做到了无人无我。如来呢，并不会执着我在说法，他也不会认为有人听法。如来对于任何事情都是一无所住啊，所以说如来做事就等于没有做，如来说法也就等于没有说，因为在如来这里啊，根本没有一法可得，何况还有一字可说呢？所以是无法可说。为什么说无法可说呢？就是他已经离开了一切执着，并不是外面没有说法，你外面该怎么说还怎么说。但是不管你怎么说，你也不会有一点执着，这就是无法可说呀。
你更不会认为俗谛上我在说法，真谛上我没有说法啊，中谛上我是真俗圆融，说而无说，这不就成了你的妄想分别了吗？这哪里还是如来说法？这明明都成了你的说法了都。所以说，无法可说才是真正的说法，真正的说法就是离开四句的说法，就是不可思议的说法，就是跟你的分别没有任何关系的说法。就是既没有真谛，也没有俗谛，更说不上中道第一义谛的说法。这里面既没有人能说，也没有法可说，更没有一字可得。你只要是心有所得，无非都是你的虚妄分别。如果离开分别，根本无一可得，这才是所谓的说法。因此说，是名说法。释名说法就是这才是所谓的说法。简单来说吧，你认为如来有所说法，就是你的我执法执嘛。你认为有如来，这是我执；如你认为有如来有所说法，这是法执嘛。简单说就是这个道理。你没有离开我执法执，你得承认呀，你得，你不承认不行。那有人问了，如果你说既没有如来，也没有佛法，这岂不是一切断灭？你不是落到断灭线上了？现在说，所谓的没有佛呀，只是你没有你妄想执着的佛，并不是没有因缘所生的佛。释迦牟尼就坐在那里，你怎么能说没有呢？这只是没有你妄想执着的佛。你妄想执着的佛本来它就不可得，你谈哪里谈得上有和没有呢？因此，你说没有佛，这也不对呀。如果你说虽然没有妄想执着的佛，但是呢，还有因缘所生的佛，就像释迦牟尼一样。但是你得搞清楚啊，因缘所生的佛，它就是离开妄想的佛，离开妄想的佛就是根本没有的佛。所以说，你说有一个因缘所生的佛，这也不对，都不对，不要打妄想了。那既然有佛也不对，没有佛也不对，到底有没有佛呢？你得交代清楚啊！现在说，不管有没有佛，这些都不会是佛。你不要再问了，再问的话，你首先要明白佛是什么意思。佛是觉悟的意思啊，它并不是有悟的意思，你得搞清楚这一点。你只有觉悟我空法空，这才是佛。如果你认为有佛有魔，你就是魔。说这件事，你不必向外面寻找原因，你只需要问问你自己，你到底有没有般若智慧？如果你有般若智慧，那么你说有佛也可以，你说没有佛也可以。你不管说有说无，这些都没有问题呀。假如你没有般若智慧，就是你有佛也不对，你没有佛也不对。你只要说有说无啊，一概都是错误。退一步说吧，现在就算如来说法，但是如来说来说去也不过是让人领悟无生嘛。所以说，如果有法可说，这就是谤法呀。因为法本来就是无生嘛，一切法都是无生不可得，你却说有生，有一个东西。这法本来是这个样子，你非要说是那个样子，所以说你是谤法。法本来是无生的，你非要说有生，你不是谤法吗？佛并不是有无，你偏要说它是有无，你这不是谤佛。所以，如果你不明白无生，用有所得的心说法，那么你的所言所说就没有一样不是违背佛法、诽谤佛法。假如你用无所得的心说法，那么你的所言所说就会无一不是般若，无一不是佛法。所以说，所谓的无法可说，也不是让你默然不说，而是要做到说而无说，无说而说嘛。你只要心不住法，何妨滔滔不绝，近日言说呢？就明白道理之后，你该怎么说还怎么说，一点都没有妨碍，你也不要纠结那么多。下面慧命须菩提白佛言：“世尊，颇有众生于未来世闻说是法生信心否？”
慧命是慧是智慧，命是生命。佛法是以智慧作为生命，所以叫慧命。续佛慧命嘛，禅宗有志香叫慧命香啊，都是这个意思。坐禅是为了开悟，开悟是为了续佛慧命。须菩提解空第一是大阿罗汉，他能代佛说法，续佛慧命，因此叫慧命须菩提，因为他解空第一呀。上面说佛不可以相见，法不可以生求，所谓的说法无法可说。若言如来有所说法，即为谤佛。像这种道理，如来在世的时候有佛亲自宣讲，众生呢或许还可以勉强接受啊。但是到了末法时期，对于这种反常的道理，又有几个人能够相信呢？因此，须菩提问。假如如来灭度之后，未来世的末法众生听到这种稀有难得的般若法门，是否能够升起真实的信心？佛言：“须菩提，你也不需要多虑，你只需要观察众生性空，而不需要担心众生不信。为什么？那你所说的众生哪里有这些众生呢？你何必还要担心众生呢？”像这些众生啊，无非都是众缘所生。他既然是众缘所生，他就没有自性，没有自性也就无所谓有众生无众生了，就谈不上有没有众生了。所以如来所说的众生啊，他既不是有众生，也不是没有众生，更不是亦有亦无，非有非无，而是说众生性空，根本就无所谓有无。所以说，比非众生，非不众生啊。因为众生毕竟不可得的缘故，本来就没有众生的缘故，所以说比非众生非不众生，它既不是有众生，也不是没有众生。这并不是说如来故弄玄虚，另外还有个非有非无，模棱两可，一体两面的众生，那倒不是。为什么他说众生非有众生非不众生呢？就是众生只是你妄想出来的众生。你妄想出来的众生啊，就是本来没有的众生。既然本来就没有众生，你说什么有无呢？你什么都扯不上，你连个假名都安不上。你不要喊这假名假相的，你都承认没有自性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执着假名假相呢？这不开玩笑吗？这都是自相矛盾，这都是。须菩提，所谓的众生，众生啊，都是众缘所生，这名字很直白嘛。既然是众缘所生，他就是没有自性，没有自性就是没有众生，没有众生啊，你硬要执着众生，这就是妄想。但是你妄想执着的众生，他就是本来没有的众生，就像你妄想执着的孙悟空啊，就是本来没有的孙悟空嘛，道理都是一样。而既然本来就没有众生，这又有什么众生可得，又有什么可以忧虑呢？所以说，如来说众生众生，即非真有众生，众生非众生，众生不可得，这才是所谓的众生。你只有认识到众生非空非有，不生不灭，这才算认识到了众生。只有真正认识到了众生，才可以称之为众生啊。假若你不知道什么是众生，什么不是众生，你只是在那里颠倒黑白，认假作真。又怎么能称之为众生呢？众生的真相竟然不可得，这才是大家所执着的众生，所以说是名众生吧。下面再来说一说，上面呢尽管说众生非众生，众生非众生就是没有所谓的众生，但是你也不能执着没有众生，这个要交代一下。因为我们说没有众生啊，只是针对实有众生才会说没有众生，是为了破你的妄想。一般人都认为众生是实有，所以说我们就说没有，因为这个都是你的妄想，没有你妄想执着的众生。如果大家不执着实有，佛也不会说没有啊。因此从根本来说呢，众生本来就不是有，它怎么会是无？因此你不管说众生是有还是说众生是无，这完全都是错误。因此，你也不要执着没有众生啊，没有众生只是对峙说，不是究竟话，不要当真。
再断第19种疑，上面说佛法不可说，如来也不可得，众生非众生。有人怀疑了，既然佛法也不可说，如来也不可得，为什么如来还能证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？你既然可以证到菩提，为什么说一切法都不可得呢？现在断这层执着，这就说这些人还在执着一个菩提。你既然执着菩提嘛，现在就破菩提。须菩提白佛言：“世尊，佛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时候，到底是有所得还是无所得？他是已经得到了菩提呢，还是没有得到菩提？佛到底有没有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？因此说，佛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无所得耶。”如是如是，须菩提，下面回答：我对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呀，实在没有一点点的无上正等正觉可得，没有啊，连一点点的菩提我都没有得到。因为所谓的无上正等正觉，你得觉悟啊。怎么觉悟啊？就是觉悟一切法都是毕竟不可得，你只有这么觉悟，才叫无上正等正觉。如果你另外还有其他的见解，还有一个东西可得，那就成了有所得了，那就不叫无上正等正觉了。你有所得东西就跟外道没有什么区别。既然一切法都是毕竟不可得，就是没有所谓的一切法。既然没有所谓的一切法，你让我到哪里去觉悟？一切法都是毕竟不可得，你想一想。因为没有一切法的缘故，所以也没有一切法可以让我觉悟，因此更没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可得。所以说，一切法都是毕竟不可得，就是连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是同样不可得。现在就算有一法能够超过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乃至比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还要更加真实，还要不可思议，还要究竟圆满，我也视之为如梦如幻，了不可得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些东西都是断肠邪见，它怎么会是正等正觉呢？所以说，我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乃至无有少法可得，我一点点的见解都没有。正是没有少法可得，所以说才能得到菩提呀。假如你有一点点的所得，那就成了外道邪魔了。你怎么能得到无上菩提？大品般若说，涅槃如幻如梦，一切都是如幻如梦。设有一法过涅槃者，亦如幻如梦啊！就算有一个东西超过涅槃了，不可思议了，无法言说了，我也视之为如幻如梦啊！因为那些都是哄小孩的东西，你怎么能哄得到我呢？你，我们是学般若的人，什么东西你都骗不到我们，你哄别人可以。就像基督教说的，上帝是不可思议的，凡夫只能相信。为什么？上帝的境界，凡夫怎么可能思议呢？你怎么能想象？你的凡夫俗子一个，你怎么能思议上帝的境界？所以说，你只能相信，你不能怀疑，你怀疑你都是罪过。这搞得跟我们佛教有什么两样？我们佛教也是这个德行啊，圣人的境界，凡夫怎么能思议得到啊？凡夫只能相信嘛，你没话可说。你这么整来整去，整的跟那基督教有什么区别？别再说你是佛法了啊！就算你是佛法，你跟基督教也是半斤八两啊，旗鼓相当啊，你们都是一个水平，你高明不了多少。你怎么能叫佛法呢？你都跟混的跟基督教一样了，你能叫佛法？讨论一下吧。缘起星空来不及了嘛？缘起星空要半天解释，还要举例子啊，做证明。你到这个《金刚经》哪有时间解释这些东西啊？到讲中论的时候具体解释了。
简单说吧，缘起就是因缘生的东西都是因缘嘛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嘛。有别人生的还是别人的东西，跟你没有什么关系，就这意思吧。无自性东西为什么就没有呢？为什么不能升起呢？这个首先概念没搞清楚，你这佛法没法继续学下去了。首先得把自性搞清楚，是指什么东西，然后再说有没有，能不能升起。你说既没有自性，又可以升起，这叫自相矛盾呀！这对自性的概念根本就不清楚。你真正搞清楚了，就不会搞这些自相矛盾的事了。你就不会说缘起性空了，你到时候缘起性空也给你破掉了，哪来的缘起性空呢？中论第一品就是破观音缘品，就专门破你的缘起性空的，让你去升起，你什么都升不起啊！不要不服不忿了，到时候继续破吧。哪个法界不是因缘生的？你只要有这个东西，通通都是因缘生的。就是那个真如佛性，它也是因缘生的。你说它是不是因缘生啊？其实它的根本就离不开因缘嘛。众生起心动念，这个不妨碍他起心动念。我们说没有心啊，只是没有你对心的执着、见解、分别嘛。你说心是实有，心是没有，心是心王心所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妄想，都没有这回事情。没有你的妄想，不等于说众生不起心动念了，也不是说众生都死绝了都。不要老是理解错了，一说没有，什么都没有了。没有空的，只是我们的妄想，对心的妄想啊，对心的认识，空这些见解，不是说不让你起心动念了，你该起心动念还起心动念吧，就说离开你对心的执着妄想。根本问题还是学三论呀，不学三论这些回答不了这些问题，回答不完的。啊，不用期待了，到时候泼到谁头上，您别受不了就行了，不用期待。中论、百论、先学哪一部都可以，都是三论嘛，都是破邪显正，都是破妄想，没有别的。我们空来空去都是空妄想，不是说要把人杀掉、把地球炸掉，都不是这个意思。空的妄想，你该干什么干什么嘛。人还是一样的人，事还是一样的事，就是空掉你的妄想，就改变我们的观念，扭转我们的三观嘛。不是空别的啊，别搞错了。百论是直接破外道，你只要学了百论，你就发现我们所学的佛法跟外道是一模一样啊。就是一个爹妈生的都是双胞胎，都属于我们现在所学的佛法，一模一样，说不定你还赶不上外人呢。就那套理论呀，你赶不上外人，不要小瞧外道，也不要以为自己学的就是什么佛法，你比一比就知道，都是些外道见解。